在那边。上次的。被他爸爸狠狠地修了一顿。他没关系啊，继续玩。他现在比较不敢玩，有点在跟他撒娇，然后还狠狠地修了一顿。你看他现在有点怕，对着他嘟嘴。撒娇啊！撒娇的。明狗，快去救你哥！学他哥鬼术。走紧。你觉得他会不会鬼术啊？对。我总感觉那些黑猩猩是不是可以打破玻璃啊？不会。小白梨，你别跳到你大头上去。你看不怕羞一点。我也摘的东西。你知道？这只也很大。这只啊。我介绍他。